水姑娘，水姑娘。鬼白，我喜欢你。曾停泊在你飘雨的眼中，我以前是不敢直面于自己的内心，是我不够勇敢，所以才让你受尽委屈。水姑娘，请你原谅我，我一定会做得很好的，我一定会对你好。我已经掌握了那冒牌货的确凿证据，宁钰轩必死无疑。皇上大会一战，你和宁钰轩只有一个能活下来。不知道从哪儿窜出来一群海寇，把瓶子全抢光了。一定又是那个温婉搞的鬼，如果没有瓶子可装，那就是自动放弃比赛了。面之磊，冠军是花颜水粉铺